大家好，我是杨哥爸爸。我又买了台 Switch， 价钱是15000日元，一台裸机加2个手柄，然后状态就是图里这个状态，后盖被打开的，然后呢没有支架。它主要的问题是呢，15000日元，我先说一下，大概是990块钱人民币，其实不便宜。但是呢，他说是可以开机的，风扇不转，所以呢需要外面的风扇给它散热，所以他把后盖打开了。另外呢就是说手柄被拆过，按键是没有用的。接下来就是摇杆漂移之类的问题了。テーブルモード使用の場合はベッドスタンドを用意してください。就是说，如果你要用桌面模式的话，需要后面一个支架，它支架也没有了。一台风扇不转的、没有支架的、带2个手柄的裸机990块钱，价格其实也不便宜。但是呢，因为我感觉修复机会比较大，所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看这个背板的成色还可以哦，反正比我那台史上最脏的应该是新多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尾插，它既然说电视输出是没有问题的话，这个尾插，看上去也没什么大问题。他说这个手柄他拆过的啊，边拆边用。这2个螺丝拧的还是挺漂亮的，估计这哥们买了比较好的螺丝刀啊，基本上看不出被拧过。这个主机也还可以，看看它后面这块金属板有没有被它弄脏。哎呀，到底是开后盖的机器就是脏，金属板伤还挺多的，这种都是磨损了，平时就是这么敞开在用吧。你看这地方都凹掉了，这个风扇不转，我知道了。你看，我现在手推它，这个风扇都觉得比较吃力。那我觉得问题出在它那个风扇轴里面这个油啊，干掉了。那奇怪了，这个风扇里面的油为什么会干掉呢？可能是这个批次的风扇它用的这个油不合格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吧，看一下它这个风扇有没有输出的。那首先得把这东西给拆掉嘛，拆开来。你看，开了后盖以后啊，总是对主机不太好啊。这个螺丝也很松，SD 卡槽插的还挺紧的。然后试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颗螺丝。我觉得这期视频可能很快就会结束啊，因为它的故障太简单了，就是这个风扇嘛。还挺意外的，它反面还可以，这个地方还有点粘性。它这个散热器肯定拿下来过。另外啊，它这个还可以，我以为它这个屏蔽罩被弄起来过了，感觉好像有点变形的感觉。OK 了，既然您拆开了，我们第一步先要把这个电源拿掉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散热器拿下来。这块主板比较特殊嘛。那这个看都不用看，想都不用想了 ，HAC CPU01 那是很初级、很早期的机器了。那这台主机肯定是能破解的，可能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啊，它这个风扇是有问题的，真的好重。要取下风扇呢，必须把这个卡槽给松一下。好了，这个卡槽的排线，这个触摸屏的排线我们就不用碰它了，没必要把它拿下来，直接拿掉，把这个风扇拿下就可以了。我们来处理一下这个风扇。OK， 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的重点就是这个风扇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OK， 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你看，我用手拨，明显感到这个风扇有阻力。然后正常风扇我拨了以后呢，它还会滑一段时间。你看这个东西就完全不动了。原来如此。目前为止我看到的这个风扇的品牌啊，都是富士康的。你看这个风扇是什么牌子的呢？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牌子的。这个 Delta 不是美国的一家航空公司吗？那从这个拨它转不动的这个现象看来呢，刚刚也说过了啊，是因为它油干掉的缘故了。所以呢，我的思路就是把它这个东西拿下来，把里面的干掉的油擦得干干净净的，然后再换上新的油，那这个故障应该就解决了。那么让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那这张贴纸我要尽量保全它，所以呢，我们用风枪给它加热一下。所以说风枪啊真的是很有用。
好，把这张纸钱放在一边。情况有点不妙，它这个地方封住了。难不成它不是用什么东西固定的，直接就可以拿起来的吗？哦，我不把这块金属板拿起来的话，这个风扇我怎么也拿不下来的，所以我得想办法把这块不锈钢的板给弄下来。但是它好像这几个塑料角把它融在里面了。那这个也没有办法了，我们必须得用点暴力把它拆除了。就是这么一个玩意儿啊，直接就可以拿起来了啊！好事好事。我本来以为它有个东西要固定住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先要把它现存的油脂给擦干净啊。那擦油脂的话，那就是酒精了。好了，擦得干干净净。它居然不是滚珠轴承耶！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轴承，就是普通的铜的轴承。现在这个轴上面的油已经给我擦干净了，放进去。不行，感觉轴承上面还是黏黏的感觉。擦出来多黑啊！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时候最好有根牙签啊。不要牙签吧，用那个尖头的镊子。要小心哦，不要把这个线圈给弄断了。OK， 感觉只擦到了口上一点。还有一个办法就是给它弄点酒精进去了。OK， 酒精进去，我怎么感觉这些酒精都让边上的线圈给吸掉了？然后，大家看到没有？现在就可以自由的旋转了。爽！这么说，刚才背后这个贴纸我白撕了，也算是做了一回小白鼠了。这个风扇好不容易拆开来了，我们用刷子。OK， 这个上面的灰都已经刷干净了，刷得干干净净了。然后呢，油我们还是要给它加一点的。给它加什么油呢？我考虑了一下，还是加我那个接点复活剂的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油的特点是什么？这个油的特点就是低粘度啊。那我这边怕不就怕它粘度太高了？这次不就是油的粘度太高了，把这玩意给粘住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润滑力跟持久力倒是比较差的，但是呢，它不容易残留下来。就是因为它不容易残留下来，所以不会粘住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耐热是250度，耐冷是-10度。我觉得这个是正合适的，关键是要低粘度嘛。所以呢，大家记住，不能这个喷进去哦，这个量不能控制。还是老规矩，拿这个棉花给它沾一点，稍微沾一点点。OK。闻到这个熟悉的味道了，然后在这边稍微按点进去，最后呢，在这个轴上面再涂抹一层就够了。好了，就这么完事了，千万不能加太多了。OK， 有没有感觉更滑爽？我是感觉到好像它更滑了，非常的明显。然后我们把它组装起来。
好了，可以了。接下来就是把这个风扇装回去，然后呢，我给它跑个游戏，给它点负荷，看这风扇能不能转起来。已经开机 ，OK。但是风扇还没开始转，让我用风枪给它点压力，来，这种风，来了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转了 ，OK 啊。那么修好这个玩意就是这么简单了。哎，这风扇转的声音还挺大的，大家听一下。风声，好了。那么以前在 B 站，特别是在 B 站，有很多粉丝问过我，我的风扇不转了，怎么回事啊？那之前呢，我有人有怀疑，就是说有线式主板有问题啊。这边有线主板这边有个二极管，这个二极管击穿了，导致它的那个供电就从二极管这边走过去了，所以它不转了。那这次是第一次碰到，原来是它风扇的里面的油干了，导致它不转，就可以通过这个方法简单的零成本把它修复了。OK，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是先要把它关机啊，然后我要把这边给固定好。OK， 那我们这4个角已经滤好了啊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它的散热片给装回去了。OK 了，那这台机器蓝牙也没有问题，无线也没有问题，那应该就是 OK 了。那这次这台机器好像还挺贵的啊，但是维修真的是非常的方便，所以也算是捡了个漏吧。好了，那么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这可是我手里的第一台欧版机，而且是2016年的机啊。那真的是 Switch 的始祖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